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是哪国人？你的序号是多少？好，现在开始第1到10题。每题你会听到一个句子，请在低声后重复这个句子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. 兴趣是最好的老师。2. 你别忘了带照相机。3. 桌子上放着一本书。4. 这个问题必须马上解决。5. 一年有春、夏、秋、冬4个季节。6. 我们对你很有信心。7. 这张卡的密码是你的生日。8. 小李的男朋友特别幽默。9. 公司安排我下周3出差。10. 王教授的教学经验比我丰富。好，现在开始准备第11到14题。可以在试卷上写提纲，准备时间为10分钟。
准备时间结束，现在开始第11题。第11题结束，现在开始第12题。第12题结束，现在开始回答第13题。
第13题结束，现在开始回答第14题。好，考试现在结束。